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理事长挑战的第24天。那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呢，我桌上挂的这个带有音效卡功能的蓝牙耳机。我现在是用手机在录影，那我旁边还有一只手机。那这一只手机呢，我是把它拿来播放伴奏的音乐。各位现在可以听到音乐。然后你也可以听到我现在的声音有带一点 echo 的感觉，那它可以调不同的 echo 的一个方式，还可以男变女，女变男。有谁比我更了解你？然后它还可以有抑制原唱的功能。现在大家听到的背景乐声音就变，人声就变很小。是因为我们还在停留在原地，分开时需要多大的勇气，可偏偏你我已经曾经很努力只为了我们想要的明天，好好的这份情，好好珍惜。我们不一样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经历。我们在这里，在这里等你。我们不一样，为了会见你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在生活中相遇。好，我们就唱一段。那今天介绍的就是我们公司新研发的这一款蓝牙耳机麦克风，它可以透过另外一只手机的蓝牙，把伴奏的音乐传到我们的耳机里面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去调不同的模式，比如说我们混响有几种模式，就是 KTV 录音间，还有原音。那我现在把它切，这个是男变女，这个是女变男，这个是魔术音，这个是原来的声音，就是不带混响、不带 echo 的一个声音。这个是音乐厅的声音。音乐厅的话，对于一些比如说唱歌的朋友，就比较容易唱一点 ，echo 开的比较大一点。这是音乐厅，这个是 KTV 的声音，这个是录音棚的声音。录音棚的话，它的 echo 会比较小一点。这几种都是你可以选择的模式。那我们就是用这个耳机上面的控制键，就可以去控制你声音的大小啦，然后你直播模式或者是录音的模式。像我现在开的是直播模式，我的声音录出来就是会有效果。你耳机听到的声音就是你录出来的声音。外面大部分的音效卡呢，如果你今天来讲没有经过一些平台啦，或者说一些音效卡的处理，它可能录出来的声音跟你的原声会差很多。那我们这一款就做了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功能，你可以自己选择你是听起来是有 echo， 然后你唱出来是没有 echo， 就是我们讲的比较原音的部分。那你也可以呢，在你录影或者开直播的时候，把它调成是直播的一个模式。我现在调的就是直播模式，所以我录出来的声音就是跟我耳机里面听到的声音是一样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